故意让他以为我有情况。你干啥呢？跟闺蜜出去吃晚饭。几点回来？天黑之前吧。要不你天黑之后呢？怎么了？哦，我怕我时间不够。你干啥呀？时间不够？我跟我朋友下2把棋。你跟你闺蜜多长时间没见了？有一段时间了。其实这么长时间不见，你晚上可以不回来。就不想让我回家。哎，不是，我跟我哥们要干一宿云顶。你是打游戏吗？我怎么感觉你有事儿啊？我再有事儿，我能有你有事儿啊？你穿成这样给谁看呢？我不是穿给你看的吗？我觉得你是喜欢的。你放屁！我爱看别人家老娘们穿，我不爱看自己家老娘们穿。我就知道你有情况，谁是小宝贝儿啊？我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残忍。